好，接下来请李明新李委员质询。主席、各位同仁，先请高部长。来，部长请。李委员好。好。关于这个您在第五页的那个心理辅导的问题哈，我这个地方也要再来请教一下。这一位自杀的志愿役士兵了哈，他是不是在空军一号担任那个机棚的宪兵了？10月13号下午1点的时候，他自杀。这位他是不是在那个空军一号当机棚的宪兵？他是在松山基地里面这个地坪。哦，不是空军一号吗？不是吗？他是整个范围里面，整个范围里面。好，那刚刚听了那个另外一个委员的质询之后呢，哈，我是比较关心他这个，当然他个人的问题哈，心理方面的辅导很重要了哈，就是说以后预防这个事情再发生哈。但是对于这个国家的元首哈，像总统，他们的安全哈，相当重要，因为他配备的是 T91 步枪嘛，是不是？是，他第一发是空爆弹，可是其他的五发都是实弹了哈。那如果他不是打自己的话，很可能会打到别人嘛哈。那么我不晓得这个国防部对这方面将来有什么比较好的方式哈，除了这个身心状况的辅导之外哈，还有这个国家元首安全的维护啊，你们要怎么样来做因应的措施？这个部分我们会要求这个空军司令部跟松山基地啊，或者其他的地方，我们都会对人员考核、对执勤的这个纪律要求，会做一个全面的检讨。还有刚刚他讲说是这个人是，到底是因为没有办法退役才自杀呢，还是说他已经退伍了，然后再申请当志愿役？他是退伍了，退伍了以后再申请。他原来在新竹服务。那跟他这个没有办法退役是不一样哦，这个解释就不一样了。不是，他自杀的原因不是说没有。他现在就是说他个人的，原来在新竹宪兵队服务，那么退伍以后啊，他再入营，分配在这个松山基地的这个35洞营担任这个一般的宪兵。他可能在自己在工作上觉得不适应，他希望申请这个退场的机制。哦，退场不是说是退役，不是了哈，就是退役了，就是、哦、已经退役，但是当又回来当志愿役，对，但是要那个退他不适应这个环境，他其实按照我们的规定也可以退伍。哦，但是问题就是说他可能这个问题是他跟家属之间呢，持不同的意见，是这样的。那他应该是二十五六岁了吧，不止23岁吧？二十三岁，不然我这个资料怎么说他是73年次了。73年次应该是25岁或26岁了吧？哦，当然这个岁数不重要了。这个数字我们再查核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请教那个，我们以前哈、哦，这个有发生过一个花莲的一个简姓士官哈、哦，那个在8月份的时候啊，他不是说被人家怎么样我不清楚，他发现体内有残留药物反应了，结果他被发现的时候是半裸倒在太武阁。那么机车啦、公款都不翼而飞了。那后来我们好像是说有一个规定哈，要说如果将来这个出勤或者是说洽公的时候呢，在5公里范围之内啊，要改成骑脚踏车。那这个骑脚踏车跟骑机车有什么不同哦？那为什么不要用车子载？这个问题是不是能够再解释一下？这个我向委员做一个报告。这个连勤并没有下这个命令，没有下这个命令，是他这个单、哦、这个地方的指挥官呢、啊，他是求好心切，是，他认为这个原来出去有这个负有这个送公文或者是要负有公款，是，最好是有人借护啊，或者是有专车来送，对，那么因为在花东的这个地支部啊，他们有一个骑脚踏的这个行为是他们要查所有的管线，哦，平常就是骑脚踏车，也有一些防护。他从花莲一直到这个台东的路线啊，就通常因为开车或者骑机车，
都不能够有效去检查他漏油或者会倒油管这种状况。嗯，所以他那个想法是不是就运用这样一个骑脚踏车这个机制啊，嗯，来运输这个分送公文在5公里以内。那么这个问题，这个联勤司令部很快就对这个单位啊做了一个纠正，不同意他们这样执行。我想这样是对的，因为你5公里之内啊，你这个那么多的公款骑脚踏车，骑脚踏车都已经很辛苦了，你要保护公款，这个可能有问题了，哦，所以如果有纠正的话，那就应该是对的哈。另外我要请教一下，就是说我们这个2天前我有到金门妈祖去看这个排里了，是，哦，啊，目前的进度到底有没有赶上这个疫情的进度啊？就是说他有没有做到我们要求的？我们现在希望在总体的这个时间表里面，应该可以如期完成。可以如期完成。我们甚至于可以再稍微提前一点点。好。详细的请这个参谋长给你说明一下。好，那请简单一点。报告委员好。那现在金马两个地方的排雷，金门用2种方式，一个是自立排雷，一个是尾商排雷。是。那目前这2种方式都进度正常，大概执行到40%左右。好，那马祖通通是由尾商排雷，目前执行进度都正常。那因为已经累积了很多排雷的经验，所以渴望提前到101年执行排雷工程可以执行完毕。好，谢谢您，因为这个关系到我们金门马祖两岛上面居民的问题啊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再下来我想请教一下这个，目前中共哦，它有这个东风21丁型的哈，这种研发这种长程的这个缓航猛导弹，它大概可以打到1600到2000公里嘛，哦，那这个已经开始进入部署的阶段了哈，哦，那如果他们这个研发对我们这个战略啊，我们国军的战略有什么影响啊？就是说它这个东风21丁型的这个研发，这个请这个情报市长室来给您做一个说明。好，这个所有的它的研发状况，我们都有这个确实的掌握。好，报告委员，针对委员所提的东风21，就是我们讲的东风21的D型，那它的所有的研发状况跟5G 性能呢，我们都有掌握。那针对后续它这个具有什么样的攻击能力啊？我相信这个会后啊，我们再跟委员做个报告。好，那。接下来我再问一个哈，我们这个东协10+8呢，扩大防长会议10月12号在核电已经揭幕了嘛哈，那么钓鱼台事件呢，啊，让这个中日两国的国防部长啊陷入紧张的关系哈，那么他们也愿意哈，啊，表明愿意早日建立海上的紧急通报机制了，虽然我们目前两岸关系已经慢慢吻合哈。但这个能够建立这样的紧急的通话机制的话，哈，对两岸互信也比较有帮忙了哈。那么，我请问部长哈，我们有没有跟其他各国建立这个紧急通报的机制？我们现在第一线的这个机制部分呢，是由海巡署来负责。好，由海巡署。因为这个问题，为什么我要问呢？钓鱼台事件这个问题啊，以前呢，啊，中共没有加进来的时候，只有我们台湾在表明的时候呢，美国根本就不甩。但是最近美国呢，不只是国会的众议员、参议员都关心，甚至于连奥巴马总统都在关心了。所以到台湾来访问的这位众议员呢，他就亲自在问我们，到底台湾的观点是怎么样，台湾的态度是怎么样啊？啊，因为他怕说，因为中共比较强势嘛。那到时候这两个就出问题的话就麻烦了。那美国他要先看看台湾的态度怎么样啊，他来做因应测试了。那么幸好日本把那个船长给放掉了，但是刚刚也有人讲说，这个两边的老百姓呢，啊，开始在对这个事情在进一步的这个抗争嘛，所以我是怕说这个将来会再发生了，因为这个抗争的问题啊没有办法再解决，如果最近又再有发生的话，那就比较麻烦了。所以我们这个紧急通报的机制啊，虽然说我们没有办法参加他们那个防长会议嘛，但是如果我们有注意的话，将来可能会比较好一点了。这个部分呢，这个政府相关单位有确实的掌握。好，目前第一线掌握这个最新的资讯的部分是由海巡署来配合。
我想国防部会严密的跟我们政府里面其他部会做很紧密的结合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那么今年七月份我们在夏威夷跟在那个 DC 访问的时候，听到的消息是说 F-16CD 要买不太可能，那所以他还希望我们买这个晋升级的那个 F-16 的 AB 嘛，哈。但是呢，最近我看到一份杂志，哈，他讲说据美国国防报的情报，国防部的情报啊，说好像我们要跟他买60架的 F-16CD， 好像似乎已经答应了。那刚刚部长的回答说根本就好像没有看到这个嘛，那为什么现在这两个案子都还他们都在做评估？但是那个杂志为什么就这样写出来呢？是到底有人在透露给他，还是他自己乱写啊？我想这个杂志可能没有什么所本啊。这个我想请空军做一个说明啊。报委员，有关委员关心的 F-16CD 的问题，美方现在还在慎重的考虑当中。有关 AB 的性能提升，我们急需要做的是因为里面有些零附件的这个消失性伤员的问题，所以我们现在急切的需要做性能提升。美方针对这个针对我们所需要做的一些性能提升的项目呢，现在目前正在考虑，我们预期可能在明年的年初会得到答案。好，那个杂志等一下我就拿给你看看了，为什么他们乱发表啊？这个以后我们要稍微缓缓一下啊，谢谢你。最后一个我想要请教部长，就是说这个美国哈，他已经有那个研发了一个这个外骨骼机械的这个 XOS2 了哈，这个装置哈，那有一点像这个钢铁人里面的那个主角哈。那么这个士兵呢，如果说穿戴这个 XOS2 这个士兵呢，他可以轻而易举的举起100公斤重的这个物体啊。当然执行挂在战机弹药的时候呢，这些危险任务啊，能够让一个士兵能够承受到2到3名士兵的工作量哦，它有助于军方重新部署人力了哈，所以这个很重要哈。到底我们国军现在有没有这种能力做这方面的研发？这个资料是比较新的资料，我们在报章杂志上也看到了。是这个资料，我们现在我们国内还没有这样一个系统。那么这个资料详细的部分，我们透过这个驻美团，各科技单位啊，会相关的详细的部分，我们可以做一个参考。为了减轻我们官兵的这个负荷，我想任何一个研发有助于官兵的事情，我们都要参考。包含今天报纸上登这个美国陆战队、美国陆军对女性官士兵的服装、战斗服装的调整，我觉得我们都可以做一个参考。好，谢谢您，谢谢。谢谢。